慈爱的天父上帝，我们同心为我们的城市，我们所爱的家园香港向你祈祷。求天父开恩怜悯香港，医治受伤的人和地，用你的怜爱和饶恕修复撕裂关系，并赐下出人意外的平安给每一个香港人，让香港属你的儿女都能同心合一，连成一线，守望所爱的香港，我们的家。我们深信主耶稣，既然爱世间属自己的人，就爱我们到底。求天父上帝的仁爱、怜悯和拯救，永远与我们同在。我们同心的祷告，乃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祈求，阿门。